大家好，我是阿龙。今天来移植地瓜叶。这边上次有一颗玉米没有摘到，那这个就是日式的地瓜叶啦。之前有一颗在这边长起来，给它那个根展开之后，那现在要来做移植了。这就一颗了，这根部，这个根部拉起来就是一颗。那这个就是刚才拔起来的地瓜叶了。这是一颗展开，它有吐出这个原生的爬出去这个藤。那我们要种，先取这个部位可以吐出去这个，就从这边先给它折掉。它要活比较直接，可以爬出来了。每个关节先取这个，看你量够不够，不够的话是可以取后半段的部位来种。那我们原则上是先取这个，因为这个你种下去，这个延伸出去，这个直接就比较好展开啦。万一我们那个量不够的话，那像这个已经有折掉了，那万一真的没办法，那我们可以把这个取掉，就这样子直接种下去，也可以用这个方式啦。最好是有延伸出去的芽点来种会比较好。那我们要种植啊，可以中间拉一条沟，拉好之后啊，像我现在取出来的芽点，就是这边有延伸出去的头，那这个直接放下去平放就可以了。这个直接盖起来，那这边把它定位朝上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地瓜叶啦，因为我这一次是种比较少，那就让它发芽出去，然后再种植。那像这个种起来展开之后，那我们可以取它延伸出来的像这种部位，再继续做延殖。这样子，同样我们先取有延伸出去的芽点，平放就可以了，然后直接埋起来。记得这个头给它朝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不要延伸太高，会比较不好，就盖起来有冒一点点的头部起来就可以了。那万一像这个我们在市场有看到这个，家里没有这个的话，那我们可以买回来，把这个要吃的，一般我们要吃这个嘛，可以把它这样掰掉，这个拿来吃，掰到剩下留一点点就可以了。这个我们要吃的，剩下来只要有这一条根部，有一点点叶子，那就可以存活。万一我们这个种植太长，你个人看适合的长度就可以了，把它从这边把它掰掉，然后直接像
取这个这样子种下去就可以了。啊，记得啊，这个头一点点冒出一点点就可以了，不要太长了，因为它延伸出来会展开。大西瓜啦，这母花陆陆续续开始开出来。隔壁这个最早的也是，这颗果实稍微大一点了。那陆续也是这个边也是母花开出来。那我们来找一下公花，这个就是公花啦。下面没有果实，把它摘下来，不要在同一株哦。摘下来之后啊，它就是变成一朵。那我们不要同一株，也就是现在有看到这个母花，把它这样沾一沾，那个花粉给它吊在上面。不要沾太久，花粉有沾下差不多就好了。这样子你有沾到 OK 之后，它就会包起来。因为没有蜜蜂来，有蜜蜂来是最好啦。这个阶段就是陆陆续续都开出来，这随便看到也是已经授粉完成，就像这样子。这一段期间要把握机会授粉，